这两天网上有人评论啊，说是小马哥太狂了，啊，狂的没边了，也有点傲。其实不是说是我狂傲啊，因为是我们做直播嘛，或者是拍视频嘛，有时候可能需要这种的氛围感，可能说话的声音可能稍微会大一点。其实我这人呢，可能就是这个毛病，可能除了说话声音大一点，其他的可能没啥。因为大家伙都知道，我这人心思不坏，没有什么坏心思。所以说有时候在网上去说我或者干啥的，我也能接受。就是说后面我们直播的时候，或者是拍视频的时候，跟兄弟们干啥说话的时候声音小一点，啊，这个我觉得没问题。反正马哥身体状况现在也就这样了。我说实话，说话声音我也得悠着点，有时候说话声音太快了，或者声音太大了以后，我感觉这个老供血都不足了，对吧？来，不说那些了，兄弟们，你看这两天回来了很多这种车子啊，全新的这种车。66800一台，日产的轩逸，自动挡的 1.6 排量，中间还带一个大屏导航，白颜色、黑颜色的都有，包括我们后面这儿啊，还有这个荣威的 i5，这都是新车啊，有白色，有灰色，全款售价才5万多块钱。还有这种小电车，小电车续航是200的，自适快慢充，全款售价33800一台。这两天还到了几台新款的二手车，来给你们介绍。像这21年的红旗 HS5 自动，全款售价7万多。这个18年上牌的7座版本5万多公里，长安的 CX-95，全款售价4万多。这个18年上牌的长安的55，全款售价2万多。这是19年上牌的长安35 Plus， 全款售价3万多。这个19年自动挡的吉利博越，全款3万多。这荣威 R-X5 2020年上牌的自动，全款售价3万多。你们要是觉得费油啊，你看我这儿还有省油的油电混动的车子，续航200多的，这是比较热门的广汽埃安的 i60， 这个全款售价只要9万多一点。还有这个25年上牌的启源 Q07 大型 SUV 油电混动，全款售价11万多。兄弟们，这两天我不在，你们要是喜欢啥车型，你看我们店里的车子满满当当的，兄弟们可以过来看车啊。